这个念佛中、念佛当中，把它用列出来一下。念佛中、念佛当中，佛告诉我们在念佛当中啊，你一定要具备什么条件呢？你要具备什么样的条件呢？你才能够成佛呢？布施的因行啊。啊，你看哦，讲来讲去还是教我们布施哦，教你们要修布施。所以啊，释迦牟尼佛特别用很长的一品经文啊，就是我们所讲的较量布施的功德第六品啊，第六品啊，释迦牟尼佛讲的很长哎。我们要怎么样布施？要用什么样的方法来布施？什么样的布施？什么样的对象？我们来行布施，那个功德、那个福报才能够无穷无尽的呢？在这一品啊，释迦牟尼佛为我们讲得很清楚哦，讲得很详细。所以，在这一品，佛啊告诉我们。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在无量法门中啊，非常重要的行门，行门啊，行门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行门的意思就是说，你要用什么样的方法来修行，你才能够成佛。用什么呢？用布施啊。啊，用布施哦。呵呵，这个布施下面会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例子。那为什么要用布施呢？因为这个修学成佛的开始，因为这个是修学成佛的正因，这个我们一定要知道的。这个是总共五品里面告诉我们的，所以你一定要知道啊。哦，但是很可惜哦，很可惜。我们看下面，师父啊，很多次遇到一些念佛的同修，曾经啊问过一个问题，希望你们要听好啊，你们不要属于这一类的众生。我到加拿大，到美国的时候啊，我遇到有一位居士，他问我啊，说啊，师父啊，我只是念佛就好了啊，我只是诵经就好了啊。我不想要布施，可不可以？啊，这个，你说可不可以呢？他说我不想布施啊，啊，你说呢？说明什么？哎，这个人很吝啬，他真的很吝啬。哦，如果不是吝啬的话，他怎么能够会讲这句话呢？啊，可不可以啊，师父？如果你知道这个事实的真相，你明白了为什么要行布施啊？释迦牟尼佛在六度万恨里面，头一条是讲什么？讲布施啊！菩萨要成佛，布施没有做圆满，成不了佛。成了佛之后，一百劫还要修布施哎。你看阿弥陀佛，西方极乐世界，每一天他们在做什么？每天修供养啊，修布施啊，去哪里修布施？供养他方十万亿佛啊！每一天都是这样供养布施的啊！你说你不想布施，所以呢，你看在佛门里面，很多人哦，像我们本身啊，为什么喜欢来供养三宝，来供养佛？像我们，你看哦，你看到佛像有没有？比如说我们做三十七念啊，我喜欢供花呀，供食品啊，或者有功德箱过来供养啊，或者供一些啊，比如说啊这些啊食品啊种种的，他为什么要来供养？而且都是心甘情愿来供养，哪怕是他有时候有所求，有所求哦。很多人哦，在供养当中，有时候会
会有一种求的中那个心态哦，啊，求嘛，哎，求佛菩萨，哎，保佑我啊，让我生意兴隆啊，种种的，对不对？啊，有这种的心态啊，我们到这个地方来，啊，你看我们到新加坡，你到那个观音庙，天天每天的人好多哎，人山人海，天天去求观音什么？求啊，天天求啊，有时候拿了一朵花，买了一朵花，买了一个苹果放在那个桌子上，对观世音菩萨那个要求的要求不断，你求不了啊你。观世音菩萨啊，你要帮助我啊，如何如何，种种的种种，那求不完的。但是呢，我们对于佛的供养，我们看下面啊，我们对佛的供养，我们总是会有一种升起的信心，我从来不怀疑啊，像我走到哪里看到功德箱我就供养，对不对？我看到哪一个地方这个寺庙要装修，哎，我有能力我来帮助。我看到哪一个三宝里面，哪一个僧团里面需要什么，我们来供养。为什么？我从来对佛都有升起信心，从来不怀疑。为什么呢？什么原因呢？因为十方诸佛因地，在因地修行的时候，无量劫以来都是广修供养布施，所以佛的这样圆满的果报，堪受一切众生的供养，他能够接受。所以如果今天我们学佛念佛，假如了，我说假如了，假如今天我们不肯布施吝啬，哦，小气鬼不肯供养，假如了，假如我们也成佛了，将来我们要来弘法度众生，你会遇到一个问题哦，而且这个问题很麻烦。什么问题呢？你会饿肚子啊。为什么会饿肚子呢？没人供养，这个是一个假如啊，没人供养啊。所以你看释迦牟尼佛再次有讲过，法未转时先转啊，你饿肚子你怎么弘法？你想要建道场没有人护持，你怎么建道场？你想要弘法，弘法没有人来护法，谁来？你怎么能够弘法呢？你不跟大家结善缘，谁来听你的经啊？所以你看我们师父上人，他的法缘殊胜，为什么？他都是用讲经跟大家广结善缘，啊，放生啊，啊，布施啊，供养啊。所以很多人说，师父，为什么有一些人会生在这个帝王之家，福贵长寿又健康，从哪里来？从布施啊。你要活在这个世上，在这个环境，你有钱，你没有钱，你怎么过生活呢？对不对？你在这个道场，如果没有人供养，你这个道场能够维持吗？啊，对不对？像师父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人护持？我走这一条出家的路也是很难呐。啊，这个假如啦，所以要布施，要供养，不可以吝啬。因为到最后，这些都是你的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的，你何必呢？放在里面，哦，有的有能力的，拿一点点出来来供养。师父每天就是这样做，只要有机会我就来供养，只要有机会我就来布施。就算了，生病的、老人的、孤儿的、放生的，想尽办法就是要帮助这些人，把你这些所得到的用在更有意义的
这些将来啊会变成你的，都是你的。哦，但是呢，实际上我们来看下面，实际上怎么可能会有贪心不舍的佛呢？不可能，从理上讲不通。所以佛啊告诉我们，一定要强调布施的重要性，告诉我们，在这个佛正因中，特别把这一条列出来。啊，你要成佛，你不行布施不行啊！你今天念佛想要发愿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你不行布施也不行啊！将来谁来护持你呢？所以你看，我们在西方极乐世界，每一天，你看哦，《阿弥陀经》不是有一段经文吗？常以清淡，各以衣革沉重妙化，供养他方十万亿佛，都是修布施啊，去供养啊。所以呢，我们看下面最后，所以释迦牟尼佛在这一部《地藏经》告诉我们，一个真正发心要成佛的人，一个真正发心要念佛发愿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一定要具备为众生的服务的心态。如果我们不具备这一点的心态，我们是永远成不了佛的。我们怎么念佛也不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因为西方极乐世界是要为一切众生服务的，不是自私自利的。所以佛呢，非常强调布施的功德，原因在此地。这个就是我们所讲的后面这五品呢，为我们举例说明成佛之因。但是还有一个重点，我们一定要知道，佛特别强调就是护法。所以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在第十一品，第十一品是谁呢？都是在讲这个监牢地审。监牢地审是谁？是这个地球啊，这个地球啊，总地神呐、啊。我们平常讲土地公，土地公是管一个地方的，监牢地审是管整个地球的。这个地球整个管辖，就是监牢地神在管的，哦，跟土地公不一样。土地公是他的管辖比较小，是一个镇，是一个县，哦，但是监牢地神是整个地球，他来为我们做一个好样子，做一个好榜样，他来做护法，哦。只要你们能够相信这一部经，你能够读诵这一部经。你能够相信有地藏王菩萨，你真的来称念他的名号，监牢地神来护持你，他真的来护持你的。哦，这个就是啊，佛为我们介绍这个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的内容。这个总共这13品啊，简单来给大家做一个介绍。哦。我们看下面的啊，哦，这个啊是全经的大意啊，分为这几个段落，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了解啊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呢，啊，要给大家来介绍的，就是这一部经的内容，从第一品刀立天宫神通品第一是什么呢？下个星期再给大家介绍。哦，啊，所以啊，你看哦，监牢地神来护法你哦，你今天念阿弥陀佛，你能够真正念阿弥陀佛，你真正用功，你真正来读诵这一部《地藏经》，你念他的名号，监牢地神啊，他有发过愿哦，发什么愿呢？
他会来保护这个人，他会来护持这个人，无论他在哪里，只要如理如法依教奉行，他会来护持，做你的后老板。我们的大老板的后面是谁？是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都已经大老板了，监牢地神又来为我们护持，你那个福报有多大？太大了，这个我们一定要相信。好，今天呢，简单给大家介绍到这个地方，也祝大家啊，老实念佛，身体健康啊。像刚才师父所讲的，我们跟阿弥陀佛关系都非常的密切，你要好好来念佛，好好来修行，好好来珍惜。这个生命是很短的，哦，太短促了。而且在这个短促的时间呢，我们呢确实说的太苦了，要好好念佛。将来呀，我们呢同生极乐国，比什么更重要的？这个世间啥都是假的，不用过于贪念，也不过于留念，因为总有一天生不带来，死也不带去。来的空空，去也是空空的，所以不要过于执着，好好念佛就是。哦，该工作的工作，该上班的上班，该做事的做事，该煮饭的煮饭，该煮菜的煮菜，该做家务的做家务，有时间空档赶快念佛，这个就正确了。